像冲出暗夜的蝴蝶，挣扎在迷失的枝叶，或光明与灭，浮人紧握之间，任由它蜕变。生而守护所爱一切，万水千山与我执念，斩落风雨雪，背负着命运且任由它向前。破下时刻，打碎了梦也轮转撕裂，只为那个一世重复守护的誓言，带着光终将深渊一寸寸踏遍。会等到我们并肩山海，山原本荒芜一片，数千年前一粒种子汲取天地灵气萌生，长成参天巨木苦情树，引来狐族居于此处。700年前，涂山当家石矶被称霸六域，带领群妖大举进犯人族，人族在伊气盟的带领下奋力抵抗，战火绵延300年，两族死伤无数，直至涂山红凤挺身而出，斩除石矶之战。石矶，收手吧。怎么，涂山红凤？难道你要背叛我？我要护住涂山，人与妖不能再这么无休止地战下去了。涂山红凤成为新任当家，在两灵狐妹妹相助下，带领狐族退出人妖纷争。此后，涂山红凤借助苦情树之力，感知世间真情，助妖族结缘。情侣相爱所产生的情力，则反哺滋养苦情树，以此循环，生生不息。此次红线任务已圆满完成，今后无论遇到任何阻碍，涂山定会排除万难，
祝你们相守缘分。谢大当家。有苦情树庇护，涂山必会成为和平之乡，情缘圣地。至此，涂山在涂山红红的庇护下远离战火，并立下规矩，人族不得踏足涂山。与其被他们抓住取血，不如去涂山一试。坏了，走走。狗小子，你给我站住！不好了，前面已经是涂山的底线了。臭小子，赶紧出来，落在我手里分分钟卸了你两条腿。那请便吧，反正我也没有力气再逃跑了，只要你们敢踏进这个地界，我马上就把灵血给你奉上。但这儿可是涂山，你们俩最好想清楚。胡兄啊，要不你进去把他给带出来。不不不不不，贺兄，我觉得你轻功好，你去把他请出来。哎呀，不是，你们商量好了没有？究竟还抓不抓我？还是你们怕了，不敢过来呀？你小王八蛋，何兄上！涂山，我罩的，懂？是大当家的呀。这回啊，我们兄弟二人并没有踏进涂山的地界，所以能不能就当我们俩没有来过呀？是啊，没来过，没来过。两个小喽喽，也配在姐姐面前丢人现眼？哪里来的小妖啊？我们正在跟大当家的议事呢。你休在这里胡搅蛮缠！哼，有我威震天下、法力无边、攻无不克、战无不胜的二当家涂山雅雅在，还轮不到你们这等废物聒噪！饶了我们吧！姐姐，对付这种废物，不用你亲自动手。大当家的。那个小崽子，他是人族，他也跨界了，我是帮你收拾收拾他的。是啊是。这么说，我还要感谢你。那倒不用，客气，不用客气。你们还有账未算清呢。啊。你们兄弟二人分别是500两和300两。那是赤裸裸的抢劫问题。雁过拔毛，兽走留皮。我的规矩，懂？走。可是大当家的，我哥俩今天出门没带钱呢。是啊。如此说来，你们想走霸王路？把你们身上值钱的东西交出来。就这么多了。赤练回鹤沟，得1000两。巨灵琥珀珠抵1200两，扣除过路费还有剩余，不如一块回涂山看看，把余下银子花了吧。这不用，我不用找了，我们先走了。不用找了。耀轩姐姐，你们狐族好厉害呀。小屁孩，少套近乎。姐姐，这小破孩谁呀？为何要救他？一个孤儿。孤儿？
怎么处置？带回涂山。啊？这上个月，我刚刚偷偷溜出涂山，还未到人族地界就被大当家发现，狠狠责罚了一顿。如今倒好，他竟亲自带了个人族回来啊！我也不能理解，明明人族与我们势不两立，大当家这是要干什么？姐姐，人妖两族势不两立，几百年来涂山从未允许人族踏入半步，难道你忘了当初人族是怎么对待我们的了吗？我没忘。那你为何坚持要留下他呢？一个人崽子，肩不能挑，手不能提，别的不说，光是吃喝拉撒睡就要不少银子呢。蓉蓉，快给姐姐算算，养大一个人崽子需要花多少钱呢？住宿费、教育费、膳食费，再加上每年置办四季衣裳、鞋袜的费用，以及其他跌打损伤等意外情况的考量，从现在养他到成人，大约需要786两银子。啊，这么多银子，赶紧送走得了。你既如此容不下他，不如你去赶他走。我，二姐，他一个无父无母的孤儿，也没有什么法力。赶他出去应该容易，没什么法力啊。那这样送他走，他会不会死啊？要不还是算了吧。大当家，大当家，何事？大当家，这人族崽子不能留在涂山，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。更何况人族凶险狡诈，如果养个人崽子在涂山，无异于羊群里养了一头狼。老狐狸就算是拼着惹大当家生气，也要尽这长老之责。这人崽子留不得。所以长老今日是逼我给一个说法。不错，倘若大当家今日不给老狐狸，不给涂山一个交代，那老狐狸就赖在这湖光阁里不走了。别，你再说一遍。当家，别生气，别生气嘛。哎，我老狐狸的意思是，即便是留，也要做好万全准备，毕竟人族凶险，不得不防啊。这还差不多。哎呀，还不快走啊！啊，是，那老狐狸就先告退了。哎呀，脾气这么暴呢，难怪几百年来长得这么美，也没有一个敢来求娶的。哎，东方秦岚。涂山会给你庇护，但若有朝一日涂山需要，你需将自己的一身灵血献祭给苦情树。东方秦岚在此立誓，愿与涂山达成契约。若有不测，此契约将延续至你的后人。20年前，苦情树遭不明力量侵蚀，提升结缘灵力的因缘草减产，苦情树降下神谕，以东方灵血祭树，可解此祸。姐姐不忍伤害无辜，这才护了秦岚这么多年。如今，那小子已是这世间唯一拥有纯质东方灵血之人，容不得任何意外。这么多年费尽心思东奔西找，好不容易找到人，竟然无功而返。庄主，只要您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们
哥俩好好筹谋一番，抓那小子肯定手到擒来。你们最好别再给我失手，本庄主的耐心有限。是。没错，从今日起，这小阁就是你的住处。这么小，蓉蓉姐，能不能给我换一住处？我看我们这一路走来，什么清风阁、望月阁，好像哪一个都比这个要强上一些呀。可以啊。嗯，但你身上有银子吗？嗯，那你就只能住在这里了，因为啊，这里的住宿费最便宜。啊？嗯，这是你开销的账目，另外给你写账目的纸墨钱都记在上面了。这也算，蓉蓉姐。可我只是个孩子，我哪来的银子还账啊？我都替你想好了，等你得空时，便在涂山各处打打杂，赚点下等仆役的月钱，来抵开销。啊！500两！喂，蓉蓉姐，姐姐，姐姐！哎，才刚来一天就欠了这么多银子，这得还到什么时候啊？算了，杨总说卧薪尝胆，这里好歹还有一张床，还是先安定下来，好好修炼，为爹娘报仇才是正事。东方青兰，你是不是忘了跟我之间的约定？姐姐，那人崽子已经安置好了。二姐不知苦情书遭侵蚀一事，姐姐瞒着他也就罢了，为何要瞒着长老？我自是不想瞒着，只是以他的脾气，若是知道真相，定会绞尽脑汁的逼我拿你崽子去献祭。到时候，不是更麻烦？幸好苦情树现在状况稳定，暂时也用不上那人崽子。妖仙姐姐，你知道这涂山有多少狐族死于神火之下？若让他们看到你在此处修炼，察觉到你的身份，你猜你的下场会如何？我只是为了让自己快些变强嘛。随我来。
怎么回事？为何在这棵树下？我完全凝不出灵力。苦情树灵力强大，能抑制灵力低弱者。若有一日你能在这树下凝出灵力，说明你已是强者。臭小子，想好愿望了吗？我就想要一家人平安，你们俩长命百岁，我也要像爹一样守护家人。这容易啊，那我们赶紧虔诚地让树神保佑咱们一家。嗯。时日这时，必已经烧好水，打着灯笼满院子追着我洗澡。娘说不定已经溜进厨房偷吃食物，让我替她打掩护。这一切只能是回忆存在你的脑海，今后不会再有。我还以为你是个好妖，没想到又冷又硬。什么？这是天地一线，今后无论你到哪儿，我都可以随时找到你。什么天地一线？我不要，你快给我取出来。肯定是骗了。这么多年了，妖仙姐姐的容颜分毫未变，实在是令人羡慕。少将人族那套装腔作势带到涂山。妖仙姐姐想夸你一下驻颜有术都不行啊。每日吃三个人族，你也能驻颜有术。你又唬人了，我可是在这里生活了这么多年，涂山狐族从上到下个个都守着清规戒律，可没一个敢伤人的。你可是在怪我没吃你？你该不会是嫌弃我以前小，吃不着什么肉，所以才将我留在涂山的吧？算你聪明。别呀，我人又瘦，还不爱洗澡。你别说吃肉了，你就是闻上一闻，也会倒一口的。
哎，兵不厌诈，妖精姐姐，这可是你教我的。哎呦，妖精姐姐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今日成果如何？啊，色香味俱全，皇后堪称完美，表现不错。除了鸡脚和鸡臀，鸡脑袋也可以留给你。啊？要不要这么狠啊？我什么时候才能吃上鸡腿啊？妖精姐姐，看风景呢。今天天气真好啊。妖精姐姐，要是不忙的话，能不能顺便把我体内的天地一线给取一下呀？你想离开涂山？也不是。待在涂山不好吗？好啊好啊，自然是好啊。只不过有这个东西在我身体里面，总觉得怪怪的，不舒服。除非你像小时候那样偷偷溜出去被我抓回来，否则天地一线对你不会有任何影响。我不过是想下山去看看嘛，这也不行啊。行啊，你且试试。你这身肉烤起来，不知道是不是比那鸡要好吃一些。记住，我养了你16年，你的命是涂山的，不是自己的。没有我的允许，休想离开。这……受了一整日的租，累死老子了。我是住在这附近的小妖，原本想去市集做点生意，没想到这夜深雾浓，竟然迷了路。若大哥不嫌弃，能否捎我一程？大哥是说涂山住了一个人族？不会吧，据我所知，涂山好像从来没有人族可以进入。那是涂山藏得仔细，我这么多年来往返于涂山与集市之间，我也一直没有发现，直到前几日我收账才无意撞见他。哎，你不能说出去啊。大哥放心，我定不会说出去的。只是我想知道是什么样的人族竟能让涂山给他藏起来。看起来就是一个正常的人族男子，除了长得好看没什么特别的。叫什么来着？叫月，月初。哎，别管什么人族了，这大半夜的天又冷，我帮你暖暖手好不好？哎，姚仙姐姐。你来干什么？
小心姐姐，我今日特调了一份新的烤鸡香料，想让你试试味道来着。出去。以后未经允许，不准踏入湖光阁。啊？为何？我平日进进出出湖光阁多少回了？出去。出去就出去。这烤鸡，你记得趁热吃啊。贺兄，这都16年了，连那小子的鬼影都没见着。要不，我们先回去找庄主。我们之前放出了那小子假死的消息，现在回去不是找死吗？等我们夺了那小子的一身灵血，就算几人放，也要被我们踩在脚底下。只要这小子还活着，咱就有找到他的那一天。姐姐现下感觉如何了？不碍事了，没想到这苦情树的暗黑之力，平静了这么多年，居然又有异动。我们是有苦情树丹玉的灵狐，苦情树现在被暗黑之力所染。姐姐身为大当家，与苦情树一体相连，这才会生出黑色羽化。长此以往，可不是办法。走吧。去看看苦情树。好。那股力量果然又加强了。遭暗黑之力侵蚀，不断衰退。我苦查多年，一直未能找到源头。究竟是何人暗算屠山？驱魔仪式完全不用任何寒气，再以绝对的强度克制敌人，只要用意念将体内的妖力凝聚于拳，而妖力越强则强度越大。接下来大家自己练习吧。九创，其实你不用那么着急，你们女狐的主要职责呢是替我们妖族牵线结缘。雅雅姐，对不起嘛，雅雅姐。雅雅姐，我有事要问你。不，驱魔仪式还能借助法器变招啊。驱魔仪式，还说你没偷听。哎，雅雅姐，你误会了啊，我是见你妖力高强，心中崇拜，这才忍不住模仿的。行吧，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雅雅姐，今天本该是妖仙姐姐授课，却变成了你的课，她去哪里了？想知道是吧？
我就不告诉你。是不告诉我，还是你也不知道啊？以及降法，我不吃你这一套。好，那就别怪我不讲义气了。你那无尽酒壶里装的是长老的春林椅吧？我知道他老人家不仅脾气大，唠叨的本事更大。要是知道你偷了他的美酒啊，那一定要在你的耳边叨叨叨叨叨个没完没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我告诉你还不行吗？去市集收账的狼妖死了，姐姐跟蓉蓉去调查，哪有时间搭理你？去市集收账的狼妖死了。银子还在，看来不是为财，莫不是仇杀？可当日选收账人时，我曾调查过这灰狼，他平日独来独往，并无亲戚或仇怨之人，遇仇杀的几率很小。你看看他的伤口，剑伤。这伤口工整平滑，恐怕涂山之内都找不到这样锋利的剑。如此说来，是有人潜入涂山所为。这灰狼毛发粗糙，色泽发灰，可这根头发如此细软，颜色黑亮，显然不是他的。黑之力，这力量从未离开过古琴书到任何地方，这次怎么会？你说的对，这力量第一次出现在古琴书以外的地方。除了可以行走涂山之外，灰狼与市集上的妖怪并无不同，看来对方的目标还是涂山。那少年名叫月初，自多年前起出现在涂山。正是。涂山从不许人族入内，更遑论收留人族。那家伙一定是东方月初。恭喜庄主，终于寻得东方灵血的下落。你是在恭喜本庄主，还是在替你自己庆幸？属下不敢。没有东方灵血，本庄主得靠你这等药人来净化我体内灵血，这种滋味不好受吧？能为庄主效劳是属下的荣幸。区妖狐也敢妄图霸占东方灵血，
你的鸡肉烤得不错。你总跟着我，难道也是图我的东方灵鞋？不对，若你是觊觎灵鞋，早就动手了，何苦费此周折？你之前一直不现身，偏在我烤鸡时出现，该不会是……你喜欢吃我烤鸡？你别过来！你身上有东方灵血，又跟金人凤打过交道，他们绝计不会放过你。你是继续在人族待着，还是随我回涂山？你自己定。回忆在淋漓作响，借一盏荧光为你身影擦亮，百年如一晌，交错的轮回有太多无常，总相逢虚妄，想歌呼你远唱。若你来生能遗忘，相思也无人造访，若你回望，怕你会再告别我的目光。若我其实雪纷扬，将这一生都埋藏，若我回望，你站在相思树下。若你回望，